靠脸吃饭，凭财谋生，哪个更重要？这世上人各有命，有人鹤发童颜，仙风道骨；有人满腹经纶，英俊潇洒。可见这人要想混得好，这身上还是得有闪光点的。就比如说我吴小二，会一点三脚猫功夫，可以当当捕快，给人跑跑腿，顺便打听打听各国的密报，赚点外快。等钱攒够了，就娶媳妇儿生孩子，也算圆满。波色坡下月影千百两，惆怅难言浊酒几回酿。烟雨中小巷回廊，谁抚镜坐盘烟一次回塘。轻骑薄雪须一曲离殇，雨雨翠落许过又何妨？依稀梦枕点亮，看迢迢年华又望见故乡。烟雨沾热杯梨花脏，戏子折袖深深诉过往。石板桥流淌岁月无情试错的仓皇，当年深藏江南的你依旧在心上。莺啼如蝉我情思量，连得半尺端详过平江。乌篷车摇晃玉兰烟烟，波光碎影旁，却再也寻不出那年你莞尔一笑时的模样。有福之人人福事，无福之人福是人。花姐，你莫要心急，我这就下去打扫干净。哎，多美的姑娘啊，多么令人震惊啊！黑发如瀑，肤白如雪，腰细如柳，眼若秋波。人见人爱，鸡见鸡鸣，花见花开，沉鱼落雁，闭月羞花。花姐，你说的我都知道，可是我是无福之人，只有服侍人的命。服侍不好啊，可能还会没命。不说了，三位美人要是沾到一点点尘土，我就真的没命。哎，这些事啊，如今跟你都没有任何干系了。怎么样，没有顾虑了吧？可是我除了洗衣做饭、拖地、擦窗户，别的我都不会啊。以你的美艳动人、聪明绝顶，做那些事啊，简直就是浪费青春。浪费青春就是慢性自杀，你知道吗？无福之人不敢奢求太多，我看还是算了吧。你可以的，你想想看啊，这吹弹可破的脸蛋，这细嫩多汁的小白手，跟剥了壳的荔枝是一样一样的，多可惜啊！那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了啊？花姐，你知道吗？奴家等这句话等得好心急呀，以为要等到山无棱，天地合，冬雷阵阵，下雨雪，没想到这么快就峰回路转了。我的小心脏有点受不了了，速速给我来一瓶酒醒来。莫愁，有客到。去吧去吧。
赵大人、江大人，好久不来呀！各位不必这般多礼，我们二人只是路过此地，顺便讨杯茶喝，哎，借个茅厕用用。带路吧。是，里面请。江大人，我就留在1楼视察了，2楼就交给你了。也好。大人，这边请。小二，哎，去给赵大人把新茶沏上，好酒好菜伺候着。好嘞，不必了，我随便转转就行了。花儿姐，这大人，这花满楼可是20年的陈酿，保证让您回味悠长。哈哈，本官不喝酒。赵大人，请上2楼一观。哦，好，来了。赵大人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这满屋子的摆设啊，简直是不堪入目啊！还有那个床上，满眼都是淫秽之香。花儿姐，说说吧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二位大人误会了，咱花满楼啊，就是唱歌喝酒的地方。您看看这些姑娘们，个个多才多艺，琴棋书画诗酒花样样精通。咱们啊，就是给客人唱个小曲儿，卖点小酒来为生的，绝不是您想的那样。这姑娘可以不要钱，但酒钱一文都是不少不得的。哼！您听听，您听听，这呀就是我的口头禅。花姐我呢，虽然爱财，但也绝不做不法之勾当，您放心。哎呀，二位大人，我们浓妆艳抹、夜夜笙歌，只是为了学自己，跟别人没关系。再说了，我们花满楼如果真是风月场所，还不早被官府封了？满口胡言！你看看你们，你看看你们啊！平常人家的姑娘，有你们这样穿衣打扮的吗？江大人，你言重了。您仔细看看我这连胭脂水粉都没见过的人，怎么可能是风尘女子呢？您不要因为我们的姑娘打扮的花枝招展一点，就一棍子打死一堆人吧。我不管，明天我就带着人来把你这花满楼给封了。哼，简直是岂有此理！哼！二位大人请息怒，有话好好说。我花满楼要是有什么需要整改的地方，还请大人明示。花姐我啊，一定刻不容缓。正所谓知错能改，还是好姑娘嘛。关于这酒钱、菜钱有没有交税银，这个事情必须马上说清楚。是。还有啊，关于你这花满楼到底是正规乐坊呢，还是风月之地，必须尽快拿出一个详细的报告，内容深刻，触及灵魂。不然的话，3日之内，本官定叫这花满楼关张歇业。大人说笑了，我花满楼做的可是正经生意，
我啊，这就去给二位拿3国官府所盖之印。江大人，没有必要这么狠吧？赵大人，你不就想找茬儿，要点银子，再捞上几盘藏品珍酒，花满楼吗？你个老胡人，你不是想尝尝这几个漂亮姑娘吗？二位大人请看，这不管是税银还是其他，花姐我可都是有凭有据的。二位大人，我们姑娘们呢也一定不忘修身养性，明明可以凭才华吃饭，干嘛要靠颜值呢？赵大人，我刚才远观天象，发现哦，你这半年放手！江大人，不是我小诸葛骗你啊，你夫人是不是还没怀上？我跟你讲哦，下个月，呵呵，都怀不上。谁信呢？爱信不信？太可怜了，70岁的人连个儿女都没有，谁给他送终啊？比我爹爹还惨。好了啊！行了，都散了吧。说不清道不明这纠缠，有几处雨那雪花飘，惶惶中日思，浮生半梦，如今我却红尘年了，那雨无情花淡漠年华，岁月流逝，留恋牵挂。你眼角奄奄，有情渐变，无心插，留来恨难辨。缘来缘去，去不散心呀。薄云看透，透不过红纱。踏雪寻遍，寻不见他。踏雪寻遍，寻不见他。白发催人老，多年前种下的情莲，摇摇曳曳，一如你笑颜。你我茫茫，你的身影找不到，走过你的心。